欢迎收听 Day One Global 生而全球，我们和你一起探索如何打造全球化时代的超级个体。我是 Ruby， 我是 Star。如果你对数字游民、创新教育、加密货币感兴趣，那么你大概率听说过最近在新加坡附近的马来西亚新山创立的创新学校 The Network School 网络学校。这所学校由巴拉吉发起，他在斯坦福取得了本硕博学位，也担任过讲师，然后投身创业，被成功收购后担任 Coinbase 的 CTO， 同时也是前 A16Z 基金的合伙人。他希望打造一所人人可负担且真正精英主义的斯坦福 2.0， 为那些感觉自己不属于体制内的 Dark Talent， 也就是有隐藏天赋的人，提供新的教育机会，并打破传统体制的限制。第一期的网络学校收到了100个国家的3000多份申请，最后录取了不到150人，录取率在 5% 左右。我查了一下，的确是和斯坦福的本科录取率差不多了。学校的客座老师包括巴拉吉本人、以太坊的创始人维塔利克、长寿领域的网红实践者Brian Johnson、超级程序员 Peter Nels 等。用一个词总结，就是全球化的超级个体，和我们的播客主题非常贴切。那免费的斯坦福 2.0 会是怎么样的呢？身边有非常多的朋友都对这所学校感兴趣，于是我们在 Network School 开学1周后，邀请了3位入学的朋友 Camelia、Tuan 和 Arvin 来为我们揭秘这所学校的方方面面。这3位朋友都非常有故事。Camelia 是一位在全球游牧的双语内容创作者，Tuan关心公共物品，刚从阿根廷的网络国家实践回来。Arvin 热衷于参与各类社区，连接每一个人。我们聊了各自的申请过程，其中有一位嘉宾竟然写了3句话就通过了。多元化的同学，他们有美国大兵，有一些大学的教授，还有母子一起过来的。那整个学员的年龄横跨20岁到50多岁，以及特色化的学制和饮食安排，每天都有免费的健身训练与专门的健身餐。对未来教育和社区的探索，最后还分享了他们的全球游牧生活经历。最让我种草的是阿根廷和葡萄牙，真是信息量非常满的一期，感觉到非常的有启发。那如果这期内容同样让你感到有所收获，也恳请听友们在评论区与我们互动，点赞我们的节目和分享给身边感兴趣的朋友。这期我们同样准备了互动小礼物。本季度的播客由 OneKey 赞助播出。OneKey 是一款被数百万用户信任的非托管全开源加密钱包。Not your key, not your coin。 拥有自托管的硬件钱包，让你探索加密世界更加简单和安全。本节目旨在分享最新的信息和认知，其中谈论到任何代币与项目均不构成投资建议。文字稿与参考链接都会放在官网 web3brand.io， 推荐你订阅我们的周刊来配合收听。以下正式开始这期精彩内容。我们非常热闹的播客录制，请到了3位朋友。下面呢，也请3位朋友各自介绍一下自己的经历。先从卡米利亚过来吧。Hello， 大家好，我是逸轩 Camelia， 我是一个双语创作者，有一个中文还有一个英文的媒体品牌，中文是理想屯，英文叫 Chiwi Journal。 然后我同时也是做商业顾问的，是给初创企业和科技公司做市场营销和内容制作方面的顾问。Camelia 的中文的播客也在小宇宙上是可以订阅的，叫理想屯，回头我们可以放在 show notes 里面。对，我和卡米利亚认识也非常有意思。我是还没有开始做内容的时候，1-2年前吧，就网上搜各种做内容的东西，然后搜到了他的 Substack， 当时就订阅了。然后后面在那个 Network School 现场，因为那个 Peter Nels 转了我的推，卡米利亚看到了说我也在现场，那时候就可以面基一下。对，我们还有共同的朋友，正好你们都坐一块儿了。我想问一下卡米利亚为什么叫球姐？最早的时候我朋友给我起了个外号叫杨小球，因为我是个球迷，特别喜欢看球，长得也比较圆一点，所以当时就叫小球。然后后来从小球进化到球姐了。好，欢迎。下一位Tuan吧。大家好，我是 Tuan， 我是前安 Commons 的主理人，也是 GDC 投委会的成员，在 Design 方面也做了比较多的贡献，在 Gitcoin 的 Design Group 做 Working Group 的成员以及 Design Share 的多先持有者。进入 Crypto 之前，我是在互联网大厂做 PM，然后比较喜欢写作和小动物。
我看你经历很跨界，就之前自己做 PM， 然后又自学编程。对，就是编程这一块主要是做游戏相关的，因为我也比较喜欢游戏，然后自己做了一些游戏。其实非常感谢万之前还有给我们公共物品的那个项目捐钱，非常感谢。对，因为不管是Commons 还是 GC 都是专注于特别是华人的数字公共物品的建设。Commons 主要是专注于加密人文这一块的研究，然后 GC 的话希望更多的这种华人的公共物品可以得到更多的发展。然后我们也希望在这一块比如说像 Web3 Brand 就是做这么好的媒体可以得到更多的持续的发展。前段时间还去了阿根廷，参加了那边的一些加密活动和黑头松。对，我们最后也可以留出一部分时间吧，可以聊聊各位嘉宾的数字游民经历。好呀好呀。Arvin， 大家好，我是 Arvin。之前在像 Bankless DAO 啊等各种类型道中贡献过，也创办过一些道，链上治理啊、代币经济学什么的，基本上都尝试过。我个人现在算是一个产品经理、一个项目经理角色吧，很喜欢把大家凑在一起来搞事情。那也正是因为这个，也是很喜欢这个 Never State 和 Never School 的想法，有一个能把这些想法都汇集成现实的一个机会吧。因为我个人有一个比较模糊的一个梦想，就是把大家都连接起来 ，get all connected。具象化的一点来说，就是有点像游戏《死亡搁浅》中 Sam Porter Bridges 的角色，把大家都连接起来 ，connect everyone。欢迎欢迎。因为3位都参加了那个 Network School 嘛，其实我觉得他就是巴拉吉写了很长一篇文章啊，但我想听你们的亲身感受，比如说那你们要给朋友介绍，不管是 crypto 还是非 crypto 的，就你们会怎么就一句话来介绍这个学校？对，之前我给我那些不在科技公司的朋友们介绍的话，就像我父母啊，或者身边一些朋友来讲的话，就说我要去一个未来教育的一个地方，专注于研究未来我们的教育模式是什么，以及专注你的身体健康，比较有那种未来感的这种感觉，让他们去体悟一下。要是给科技公司就是比较熟这个 crypto 领域的人来讲的话，一般一提 Balaji 他们就会知道这个人，所以就说我要去他的一个网络国家的一个雏形去学习。再加个问题，我比较好奇，所以卡米亚，你觉得你自己是属于加密圈的吗？应该不算吧，我只占我10%，因为我是2017年入圈的吧，因为我当时前男友他是一个 Ether miner， 对，他是个挖币的，所以从那时候开始逐渐了解这些东西。我一般币圈的项目的话，我可能也就投过2-3个吧，其他都是长期持有的。对，所以这也是我们对Network School 比较感兴趣的，就他感觉就不只吸引了加密圈的人群，也吸引了很多非加密圈的，等会我们也可以再聊。是的。出版会给别人怎么介绍呢？我觉得这更像是一个网络国家它在物理上的一种小型社会实验，因为这一次其实申请的人挺多的嘛，但它其实只招了150个登巴数，这是一个最大化的人群理论里面你可以去亲近以及去结识的人的这么一个数量。这样的一群，比如说有 startup 背景，就是创业者的背景，或者是大家有一些就是科技公司的一些背景，然后大家聚在一起，背景非常多元，更多的是从对方身上去进行一个学习，然后一起探索出一种我们未来的一种社会的雏形的形态。所以说更多的就是说这种探索以及共创以及这种不断挑战自我的一种学习的社会实验吧。对，就类似于这样的情况。对，然后就补充一下，这次应该有3000多人申请，最后录取是150人，录取率5%，就相当低。对，其实查了一下，相当于是斯坦福大学的本科的录取率，差不多的水平，所以是非常优秀，能够进这个学校，就是大家都是羡慕坏了，每天发一些什么内容，下面就是羡慕。阿Vin，我觉得一句话介绍的话，对于 crypto 的人来说，我觉得是看一看，当去中心化科技遇到现实，就是政治啊、人类生活、文化，我们这些真实的一些生活之后，然后看看这些东西，这些不同的领域可以如何交融。那对于非 crypto 的人来说，感受另外一种学校或者社会如何运行，以及这种自组织的这样的一个过程吧。这次活动对我个人来说，我觉得最有意思的一个点就是大家都是因为巴拉基，然后所以来到这里。然后这是一个非常关键的一个点，就像是一个 social graph， 它经常会讲啊 ，graph 是这个图表是这个因特网的这个网络的这个地图。那我们在这个 social graph 这个社交图谱之中，因为巴拉基这个节点，它会有影响和辐射各种不同类型的人，所以来到这里的人也都是背景会非常多元嘛。那在这里其实我觉得就是
当去中心化科技或者说这些不同的领域交融在一起，看看 Network School 可以去产生出怎么样的一个有趣的化学反应吧。这是我的一个介绍的。所以就接下来我们也比较好奇的就是有没有在这个学校开营的时候和开学仪式的时候讲过这次的实验，就是它是第一期嘛，一共90天，他希望能够达到一个什么样的目标呢？其实在第一天的时候，因为我们是周一开始入学嘛，然后那天是下午在办 check in， 就是入住的一些很多的繁琐的事情，所以其实我们应该是到第二天周二的时候，巴拉基才去做了一个比较长的分享。对，那个分享的话就是在介绍他关于 Network State， 就是之前他这本书的理念，包括他在网络学校里面希望进行一个落地，就类似于这样的一个事情。所以在具体的这个学校最后90天会有个什么样的成果，这个他反而没有说，没有对，特别，好像没有特别明确的一个提出的诉求或者是预期这样的一个东西。就他之前在招生简章里面也写过嘛，他主要是核心理念就是学习、锻炼、赚钱和娱乐，就这4点。其实其他我觉得他更鼓励大家去自我发展的那种感觉，是，就是他把这些所有的人都摇来以后，然后你们自己怎么链接吧。因为现在过去1周他已经在举办了差不多7、8个活动了吧，自己自发的那种。比方说介绍一下对加密货币是什么 ，AI 电影怎么做啊，NFT 相关的，还有一些运动相关的。所以就是我觉得大家能进这个学校都是主观能动性很强的人，所以他很鼓励大家自己去玩吧。就像接着 Camelia 刚刚说的，就是我感觉他会非常强调说 self policing， 就是你自己去监督，然后自己去就是去自我成长吧，这个能力是非常重要的。就是更高一层来说的话，他感觉像是在这里就是说的更大一点，就是想在这里重建一个三藩，然后或者是说建像他在那个 post 之前里面说的Network School 他想建一个，现在美国这些大学已经 broken 了，这些已经不太好了，但是他想用这个 Network School 来去重建一下，就是他所希望他在20多岁的年龄可以上到这个大学的一个样子。就像比特币诞生之初就没有人觉得主权国家会承认嘛，就巴拉基在最开始的那篇介绍Network School 文章里一开始说是比特币就是带给了我们这个机会，让我们能够拥有这个岛屿去做这个网络学校的实践。其实现在大部分国家就除了中国跟美国，其他大部分国家都是小国。他就说我们可以就先做一个比如说800个人的梵蒂冈，然后再做个1.1万人的其他的国家，然后我们再经过比如说10年的发展，我们再去把人数扩大到比如说10万人、100万人这样的一些规模。那么我们也可以会有下一代最杰出的这样一些创业者去建立这样的网络国家，然后会推动这样的一些形态走向下一个篇章。对，我觉得比较印象深刻的就是他其实在做事情的理念上面，他没有去做那种零和游戏，他更多的是说，如果我觉得现有的体系不好，我们就去做一个新的，做新的会比再去改革旧的那个容易。就像比如说你中本聪发明了比特币，它是基于对这个美联储啊等等的这些主权国家的这体制的不满，他就没有去跟他们做任何的这种纠缠，而是做了一个新的。那他觉得如果现有的教育体系不够公平，或者是不够能够激发大家的创造力的话，他不如就去做一个新的学校，然后打样给大家看。我觉得今天早上和其中一个学员就是聊的时候，我感觉他提到巴拉基很喜欢用的一个比喻，我觉得挺有意思的。就他说现在的就是美洲这边的一个政权啊，就是像拍手游戏这样子，一个手在下，然后呢另一个手在上，然后 Democrats 是可能现在在下，然后可能之后就是 Republicans 然后就在上，然后一直这样来回的往复。但是 Network School 的话感觉就是 OK 我不玩你这个游戏，就像你们刚刚说的，它只另开了一个赛道，这种感觉。是的。对，那我们就可以往下就聊一些更详细的。就比较好奇啊，就是最初啊，你可能时间拉更早，那你们怎么知道这个学校的呢？然后去做申请。像我的是，我关注 Balaji 已经很久了。他刚开始有名的时候吧，他当时在 Tim Ferriss 那个播客上做了一期，当时算是超多的人。20年还是21年有一期，对对对，我也听了那期，对对对，4个多小时的播客，然后我就从那里知道他要建一个叫1729的社区。然后就开始关注他，然后他当时在1729的社区里面发了很多 bounty， 如果你帮他做任务的话，他会奖励你比特币，所以就算那时候算是比较参与了比较多。然后他后来又
建了一个 Discord community， 也就是现在的这个 Network School 的最早版本。哦，是同一个 Discord 都没有变过。对，同一个它没有 Discord。哦对，今天上午还在聊这个事情。是，哇塞，他只招了150个人，但是现在这个 Discord 里面有800多个人吧，应该是。对，Camilla 说的那个1729时候都是这批成员。哇！然后他一发这个 Network School 的招生简章的时候，他是先在 Discord 里面发的，然后后来他又在那个 public 就是公开的又发了一下，所以对，就这么知道的。然后我写申请的时候，我当时点开以后觉得，哎，这个好玩儿。然后我的那个申请书可能就3句话，我说我已经关注你很久了，所以我在这里你应该知道我的名字，因为他之前也是他在那个 Discord 里面做了一些活动，比方说就是他写书之前做了很多线上的课堂。就是他然后我们这些人就可以问他问题，所以也会跟他有1对1的对话。所以我就说我的名字他应该已经知道了，我直接就报名字了。但我不知道到底是谁申请的。总之我当时写完以后，后来一想，哎呀坏了，现在是这么多人申请，我这就3句话的能录吗？我没想到很快的录。所以他也会去看 track record。对，因为之前他出《网络国家》这本书的时候，我有提议说要给他翻译，他后来被其他人已经先翻译了，所以对，也是蛮多这个 Web3 的一些朋友自发给他翻译。所以我觉得这是相当于是非常早期的阿尔法，就进了这个 Discord， 他叫 OG 嘛。对，然后当时是因为关注 Tim Ferriss， 把他就上他的博客。对，所以还是对内容这块很感兴趣。然后巴拉基其实当时也是借助 Tim Ferriss 扩大他的影响力。那阿文呢？你们是怎么知道的？我的话就是刚开始看到那个巴拉基的推特嘛，我就当时因为我还在阿根廷有那个时差，我就跟阿稳先说了这个事情，我就说你先申请吧。然后我后面去点开那个链接，就第二天早上点开那个链接，我发现只有一个问题，就除了一些基本信息之外，只有一个问题需要回答，就是你为什么要来申请 Network School？对，我就大概花了1个小时吧，就是去写我要申请的原因，然后3天之后就收到这个邮件，就恭喜我成为第一批通过申请的学生。对，哇，对，因为我同时在中国跟美国都上过学，然后也在香港上过学，对，所以就是可能背景比较多元，而且因为他这一批招的很多都是 influence， 就是我也是会去持续写作的。对，这点可能跟 Camilla 比较像，对，所以就他可能也会在去筛选的时候去关注一些你的产出，或者是这方面的一些，对，就是对内容的一些诉求，或者是这样的一些东西。对，我看申请的话，我看点开它其实有2个通道，一个叫你交10美元，一个交100美元。这个是后面的，已经是对升级之后了，他们的这个报名流程了，人太多了，应该是说明什么事情都还是要早申请。是的，真的，因为我们有朋友也是有申请，但是后来迟迟没有收到邮件，就非常的怨念啊。对，他也会说，那申请上的同学他们是怎么通过的呀？他们是写了什么呀？那阿文申请是怎么写的？我当时也因为有时差嘛，突然早上跟我说他写了挺丰富的，然后我也是想着我看我也是关注从那个 Never State 开始这本书开始关注 Balazs， 然后后来就看了一下他那个 post， 我看writer founder coaches 他需要这3类人，然后我想我也算是一个 founder 这种类型的吧，然后就主要讲了一下关于这方面的一些经历然后背景。对，然后也是写了蛮多这个申请理由，差不多是这样。这是以 founder 的这个对，看他主要是对他主要是需要这三类人嘛。writer 他主要需要 influencer， 像 Camellia 和 Tuan 可能在这方面会更强一些。那我可能就是主要去讲了一下在这个 founder 这方面的一些内容，就是像这边他有一个 staff Johnny 他说可以就是 maker 那种做东西的那种一些性格，对这样的一些特质。你们有遇到 life coach 那种，比如说职业的教练啊这种？有啊，每天都有啊。对，他其实会去非常认真的跟每个人进行，比如说昨天他跟我们其中一位朋友可能进行了长达4个小时的1对1交流。对，他会很耐心的去翻 Discord， 因为之前我们会在 Discord 做每个人的自我介绍嘛。他会去看每个人的介绍，然后再 come back 去找每个人去面对面的再说我其实看过你的东西，我知道你的兴趣点以及你的背景是什么，然后他会再根据这个去聊，而且他自己的知识储备也非常的丰富。哇，4个小时太奢侈了。对，在这边其实沟通真的很重要。对，因为大家都是刚过来嘛。对，其实对这块的对大家的好奇心态还是比较强的。
life coaches 之外，就是这个算是对 mind 的这个 coaching 嘛，思想的这个 coaching，另外一部分就是对于身体的，像我刚刚说每天都有的一部分就是刚刚突然说这种 life coaching，另一部分就是说我们每天早上有那个 burn 嘛，那个叫锻炼，然后燃脂，然后那里的话也会需要很多就是这方面跟身体相关的比较了解的这种健身教练，因为现在还是看来还挺缺的。对，主要是这两方面。像那个 Brian Johnson 不是也过来做分享吗？那他是会长期待在这边跟大家一起生活的吗？还是说他就是来几天给大家做一些 session 这样？他的儿子会比较长期的住在这里，还有他的一些家人或者朋友。他自己的话，因为比较繁忙嘛，就是事情比较繁忙，然后但是他的团队，比如说像给我们提供 blueprint， 就是每天在按时的提供，以及我们今天下午其实刚做完那个 longevity test， 包括对身体机能的各项测试，包括他们东带的这样的一个 APP 也现在 test flight 阶段了。对，就是后续估计会在 Network School 90天之内会做更多的一些尝试或者实验吧。要不可以直接讲一讲 longevity test 比较。今天大家都做 longevity test， 刚做完是吧？对，刚做完。他是马上会出一个分吗？暂时不会，他会记录每个人每一项测试的数据。他到时候，因为他现在这个 APP 还没有正式上线嘛，他说到时候会再帮我们每个人去进行一个统计。他其实最开始还提到说有一些 blood test， 就是血液测试，还有睡眠测试。对，然后在 Discord 里面专门有个子区叫做 Qualify Yourself， 就是衡量你自己，把自己的各项指标都非常精细化。有人还拍出那种睡眠带着很多的仪器入睡，然后看自己的心率啊，然后脉搏啊，呼吸啊，就是各种各样的指标，非常有意思。这一块还蛮期待的。我因为是特别注重身体健康这一块，所以我自己本身有自己的这种表格记录各种指标，所以想看看他这个有什么不一样。对，所以有什么是你平时没有记录到的吗？就是他这两天测的这个。他现在测的其实就是一些身体机能方面的，比方说做 push up 呀，就是俯卧撑啊，这些就很简单的东西。但是那些具体的又让仪器测量的话，他现在还没有到这一步，应该可能接下来的这几周里会做。所以我感觉卡米列已经 over qualified， 就是在那个 Discord 的分析qualify 一下 over。对，我们比较好奇，就是说，因为录取了150的人嘛，那能不能讲一讲或分享一下，真的其他同学他的背景都什么样子，包括说他的国籍啊，他之前的一些职业背景啊是什么样子的，男女比例，对对，很关心。对，因为我们去 Tony Arnis 有发现，基本上就跟 Twitter 的比例是一样的。我遇到了跟你这个一样有趣的发现，就是排队上厕所，就是男生比女生多，非常的多。我那天拍了一张照片，对，到时候我分享给你，一模一样。把那个牌子发一下给我们吧。对，我们其实在刚来不久就有一个这个女性的聚会，就是说现在不是 Network State， 我们要做 Fern State， 就是女性国家。然后我们就是先做了一个简单的女性的小型聚会，就是女性先把自己帮助女性建立起一些可以互相联系的纽带。然后去了多少女生呢？其实也不是很多吧，大概也就是20-30个人。因为是先在一个餐吧里进行的一个小型的聚会，接下来估计还会有其他一系列的活动可以去做。那我们能请到2个，哇塞，我们这占了150里面30的女生，算一下啊，1/5%，20%，差不多，那还是男生比例挺高的。具体的数字可能要去再确认一下，只不过说当天聚会来的可能是那样的情况。对，所以就是肉眼可见的还是类似这个 Twitter 的这种男女比例哈。对。那从国家职业分布上呢，它是个什么样子的？应该有100个国家，我觉得我对话的每一个人，美国的和中国的应该是最多，但其他的也蛮多的，每个国家都能找到一个感觉。是的，那真的很多元。如果150个人左右，有将近100个国家的这种。他是申请是有100个国家，但是就是我现在来看的话，可能差不多。反正我聊的每一个人基本上都是不同国家的。除了占主流的美国人和中国人以外，印度人也比较多。对，印度的，对，巴拉吉在印度也非常有影响力。对，是的，他影响力非常的大，感觉像神一样。我们在新加坡参加一个他们的小型的活动，然后哇，就感觉大家对他非常的崇拜，然后我都没有办法挤进去跟他说话那种感觉。那职业上，比如说加密圈
非加密圈之外的人有多少呢？挺多的，包括有一些人他告诉我，他就是在上海做了5年自然运动嘛，然后他说连 Discord 他都是第一次使用，他也需要我去教他怎么做这些东西。还有人是来 Network School 第一次注册了其对加密钱包。对，哇，这是一个破圈的非常好的一个线下的方式。是的，因为我们的 NFT 就是每次运动完他会要 mint 一个 NFT 嘛，然后那个是连到钱包的，就是很多人是通过这个 NFT 就是拥有了第一个自己的加密钱包。那个是他放在哪条链上？Solana 真的是超级支持 Solana， 他那个 conference 都是跟着 Breakpoint 一起开的，就是开了一个 Solana 的多链钱包。对，但是他们说反正就是随便选的，然后那个工作人员自己搞了一个就是支持 Solana 的那个 TP Link。就好像是吃的健康也是能领一个是吧？吃饭好像暂时没有专门 mint 的渠道，他只是说有一个支付的渠道。对，我们今天中午还在讨论说要不要让他有一些加密货币支付的一些这个手段，因为他现在只能用 Visa， 就是传统的这样的一种支付方式去进行这个对实物的支付嘛。今天那个小哥我们一起聊天，他就说可能巴基觉得这太麻烦了，就比如说你要接入，如果你要接的话可能就要接 Ethereum， 要接 Solana， 别人就会问 Why me， 就是为什么不接我的这个东西。所以可能还要再讨论一下。都接嘛，都接。所以说就是$1000，他那个只是住宿费是吧？餐费是要额外付的。对，是的$1000一个月是一个人的住宿费，对吧？对，$1000的话，你要 share， 因为是酒店的这样的一个住宿嘛，你要把自己的是双人床还是那个大床房，就$1000的话，你要选择一个室友。对，然后如果是$2000的话，你就可以自己拥有一个房间。所以他是选在，因为我们都知道他是选在那个森林城市。就是新山的森林城市嘛，然后他那个是选在一个酒店里，没有在他的某一个比如说楼盘里是吗？对，是酒店，所以你能看到如此豪华的 KTV 都是它的配套设施。KTV 我觉得值得拥有一张照片，因为我们这个播客其实是没有带视频的，所以到时候就是音频嘛，可以跟听友们交代一下，现在这个图万和阿文是在各自 KTV 的包厢跟我们录制豪华套间。所以其实真的要标题党那个拯救碧桂园好像也没有是吧？它是酒店，跟碧桂园没有关系。对，这边同学的背景真的是我感觉非常多元了，然后特别是还见到就是这边有一个开发他是现在在 R-Wave 做这个生态这个 DevRel 这开发者关系，就非常有意思。就是看了他推特之后，他的推特上自我简介上有一个叫 Paratrooper at 那个 US Army， 他是那个美国军队的那个伞兵。然后跟他再去聊的时候，发现他之前是在那个特种部队当那个军医。然后我个人是对就是这些军事这些相关特别这些元素特别感兴趣，但是没有想到能在这样的一个活动里面去见到一个特种部队的军医，而且有一部我非常喜欢的电影叫黑鹰坠落，他说他的老师就是黑鹰坠落里面其中一个当时那个事件里面的一个军医，我就觉得哇，这个世界的这个 connection 然后突然就连接起来了，就感觉非常的有意思。这是其中一个，然后还有像其他，甚至还有在中国房地产做学校教育相关，他说他就是在碧桂园做学校教育的。然后还有的就是年轻的刚毕业的学生做创业公司的也比较多，就是 startups 嘛。然后还有来自非常遥远的地方，就是像肯梅利亚刚刚说的100多个国家，有来自冰岛的那种很远的地方。然后还有像刚刚图万讲的，就是在丛林里面做自然运动的，反正这个背景十分多元吧。对我最震撼的就是刚刚说的那个军队的伞兵和医疗兵，我觉得这个 connection 这个连接真的太神奇了。我追问一下，就是你们自己感觉就是这个里面可能它本身是加密人群的比例大概有多少？90%吧。我问的所有的人，虽然不是主业在币圈的，也是本身也是自己持有这种或者或多或少会知道了解一些。对 ，OK， 有些人他会强调自己是比特币的这样的一个信仰者，或者是有Bitcoin 对其他的对，就包括刚才补充背景多元那个地方，就其实我们还遇到了从德国过来他们在传统银行工作的一对 couple， 他们其实就是说问他们怎么知道 Network School， 他说那个我男朋友在网上搜索就是看到的，感觉非常的偶然。然后因为他们其实是有自己的正经工作的嘛，
然后荷兰那边的话，它是每个月可能有3个月可以去 remote， 就是远程工作的时间，就是一边工作一边看看。哦，那刚好。有带娃的吗？有那种就是你们看到年龄大小的跨度是怎么样？最小的、最大的？感觉最小20岁左右，20多岁，然后最大可能有50、60岁的都有。因为有一些是成功的一些创业家，包括我们还遇到了在清华跟北大就是已经当创业方面的一些教授，他是把他的家人还有小孩都带过来了。对，但他本身是一个美国人，他的中文也说得非常好。这真的很棒。就家人就也是住在这酒店，反正都是酒店多开的房间。我还碰到了个母子一起来的。哇塞，蛮好玩。他一个人带孩子吗？不是，他妈妈50多了，他儿子20多，这样子。他妈妈先申请的，然后对。还妈妈先申请的。对，他妈妈是从事医学还是运动之类的，反正他妈妈对 Brian Johnson 特别感兴趣。OK， 这很多元。是的，是的。所以听下来就是，其实大家就是刚刚讲，他不一定就是一定在做币圈的项目，但其实他已经了解这加密货币或多或少持有了。现在那天 Later Conference 最后一个环节不是采访那个 Peter Nelson 吗？也问他，就是你相不相信 Crypto？ 他说他也是持有 Crypto 货币的，所以 Crypto 感觉在这种怎么说呢？一些数字游民或者一些高知人群里面，其实它的整体的渗透率还是比较高。在海外渗透率还是挺高的。是的，对。那能不能讲一下，就是刚刚讲，它其实这个整个学校是分4个部分嘛？就学习2、锻炼2、赚钱2和娱乐放。我们讲讲这几个部分里面有没有特别印象深刻的一些点？是它或者几个部分它都是怎么来安排的？可以讲讲我们的日常作息。就拿我来讲，我是早上7点半起床，然后去8点参加他8点的燃脂，9点开始就跟同学边吃早餐边聊天，差不多10点11点开始工作一会儿，然后12点再和同学一起吃饭聊天吃午饭，就吃他那个 Blueprint 的那种健康餐。每周1和周4下午他都是有 lecture， 就是小课堂嘛。周1可能是 biology 他讲，然后周4他现在是请到了 Brian Johnson 还有 Vitalik 给我们讲的东西。Vitalik 也在那边住下了吗？还是他只是过来？没有，他过来就待几天。今天早上还跟他一块吃饭呢，挺好玩的这个人。昨晚他也在我们这边。对对，初二那天一进开学的时候，就是说我碰到我的第一个校友就是晒那个 Vitalik 来，就刚下车，然后就发现他就在我们后面走进来。咱们再继续。sorry 打断没事。然后下午继续工作，然后晚上7点就吃饭聊天，一般一聊，大家都是聊个2-3个小时，争取就在10点之前睡觉，就差不多是这种作息的这一周。10点睡觉，然后7点起来，这睡眠分数是很 OK 的。对，所以他是有要求嘛，就建议你们每天10点钟之前睡觉。就不然庄他之前写过是最好是早睡早起，所以第一周先跟着他这个来吧。所以2 你们是几点睡觉？我们的话可能会稍微晚一些，因为我就是比如说结束social之后，我可能会回到酒店房间里会去写推特，就是你能看到我发的基本上对都是晚上的时候这个时间段去发的，因为白天可能你的精力会分散到很多其他的地方，然后晚上的话就会进行一个整理，或者是这样的一些自我的时间。对，像那个学习的方面，其实包括像刚才 Camilla 提到的，就是周1跟周4的 guest talk， 他们确实会非常的精彩。对，就是更多的就是那种 peer to peer， 也是刚才提到大家就是通过自我的创造以及自我的创办各种的活动，包括怎么学习那种搭建前端加后端这样设计网页的一些写code的一些新手友好的课程。他们就是讲的非常的简单易懂，然后也能够真的让所有人从下载那个 Visual Studio 就是一个软件的这样一个运行环境，然后到你真正的做出一个能写出 hello.word 这样的一个网站，它确实能够在1个多小时之内把所有不同基础人都能教会。对，我觉得这个还挺好的。然后 Burn 的话，像刚才 Camilla 也说，就是其实这是截止目前结构最清晰的一个部分，因为你每天都是对有具体的 workout 的时间段可以进行预约，然后会有专业的教练团队针对你这个不同的部位去进行一个锻炼计划的这样给你的一个进行。对，然后巴基本人不一样，也不是每个人不一样，它是每天的这个针对的部位不一样。OK，对。
然后就你可以看到巴基他本人也是受益良多，他身材就1年前后的对比也是挺明显的。是哦，我记得我印象特别深刻，就是他们在那个 Network State Conference 上面，就 Brian Johnson 一直在逼问他，对吧？你为什么睡不了8个小时？巴拉吉，你昨天睡了几个小时？我看到你半夜还在改我们的 PPT。时间管理就是非常厉害。哇，这个感觉就是真的，像这部分私教的钱都不用掏哦，直接去，哪怕就是说身体变好了，也是最好的一个点啊，我觉得。对，真的是。然后 earn 的部分就是巴拉基每天会发布一个 bounty， 就是供大家领取，一般就是做一些开源的项目，然后会在 Discord 以及 Farcast 上面去发布，谁是最后的冠军或者是能胜出的人是巴拉基决定的。然后这个奖金的话是不能多人去 share 的，就是谁先做的可能就是谁的。哦，他只能一个人，比如说他可能是开发的任务，那就是独立开发者就会自己拿到奖金。对，那这几天有哪些任务呢？你们有去参加吗？暂时还没有去参加，因为对吧，就是他发布完，然后大家就领取的速度其实是非常快的，因为他的奖金不低，我记得是不是$1000？对，是的。每天撒$1000。对，所以它都是需要一些写代码的任务嘛。像最近的一个任务，它可能是说，因为他可能看很多的简历，就有的人是 PDF， 有的人是其他的不同的格式，他就希望有人能做一个开源的工具，把这些所有的东西进行一个统一，然后其实就是一个比较简单的需求，然后就看它的实现方式能不能够让大家都能够实际的用起来这样的一个情况。很好哎，这样的话也是帮他完善他这个 school 的一些这个管理的技术啊、流程这些。我觉得这其实是很重要的一环，因为现在其实这一个星期大家还是一个彼此建立熟悉和这样的一个适应的一个阶段嘛。但其实我们要做这个 network school， 大家肯定还是希望有一些 output， 就是一些成果去出现的。那么这样的一个 earn 这样的一个激励的方式，其实就很好的去推动大家去做一些事情，就去落地出一些成果。因为巴拉基本人也是一个连续创业者，他也希望在这边对能够看到更多的一些项目或者是更多新的东西涌现。放的部分呢？这部分就是大家自发吗？还是他也会规划一些主题？来，阿文讲一下。OK， 放的话就是我觉得最有意思就是你像现在这边 KTV 他们会组织各种不同的活动吧。你像最有反差的就是在 KTV 里面这附近进行 meditation 进行冥想。然后他们这边的话也会就是买了很多的体育器材，就是他们在这边去那个迪卡侬那边买了乒乓球桌啊，买了篮球啊，这些东西反正供大家这个休闲娱乐，而且还能锻炼身体。另外就是还有一些学员在这里就是自发的组织一些娱乐活动。有一个学员是他说拿了一副象棋，然后呢让大家都过来下象棋，然后跟他一起下，然后每人3分钟。真的会发现就是下得非常好，然后他们这边还想起，然后还有人在组织一些桌游，不过那个就报名人数比较少，还没开展起来。桌游他们提议的是狼人杀，其中一个werewolf， 对，然后其他几个我自己也没玩过，因为我自己玩过桌游也不是特别多，所以不太清楚。对，我只是加入那个 thread， 然后看看后续有没有什么活动可以参加一下。关于那个 learn 和 earn 的话，我也可以从我其他视角补充一下。learn 的话，我感觉除了他们就是 guest speech 还有 Balaj 他的那个 speech， 当然会非常的就是有干货内容。另外就是 peer to peer 这个 learning， 我觉得也是非常非常棒的。在这边有很多不同的大家各种自己组织的这些活动啊，然后去谈论一些自己比较擅长去了解的一些内容，然后大家就是共同学习嘛。比如说刚刚提到说有用 AI 去做这个电影，然后做这些视频的一些技巧分享 coding 的一些技巧分享，这些 P2P 的这些学习分享我觉得非常有价值。包括图案现在也在计划去做，在这边做一个分享，就是他之前写过的一些内容，也帮助大家一起了解一些跟 Network School 相关的一些话题，或者说跟 Crypto 相关的一些话题。这是 Learn 的部分。Earn 的部分的话，我觉得比较有意思的就刚刚讲的是 bounty 嘛，但是其实你 earn 的东西可以，我个人觉得不只是它的 bounty， 它的 earn 的东西会比较多元，可能是别人的认可啊，可能是和别人的这些有意思的一些结交的一些合作关系啊，合作可能性啊，我觉得这些也是 earn 的其他的一些东西吧。就比如说
你在这边，它 Network School 首先它有非常多的建设需求，不只是那些发了 bounty 的，还有一些隐性的，小到就是刚刚 Camellia 在 Coworking Space 他去帮忙设置了咖啡机，我觉得这也是一种 earn 的过程，它 earn 的是整个社区对你的这样的一个信任。包括我图案和我昨天就是帮忙在这边搞了星链嘛，他们刚买了一个星链的设备在这里，图案就是帮忙拍摄了视频，然后他也是无人机操纵在录制视频，然后之后可能我们一起会帮 Never School 出一个这个星链怎么就是建设起来这样的一个视频，主要是和一些印度小哥一起帮忙，就是把星链就是拉线子啊，然后测试速度啊，这些可能技术一些的工作。所以我觉得这个 earn 的范围还是蛮多元的在这里，因为我感觉大家就是自主这个 self policy 啊，这个 self discipline 这些能力都会比较强，就是能擦出非常多的火花，因为大家都是Balaj 影响过来的，就是大家已经有了这样的一个 shared knowledge， 这样的一个共享的一个知识体系。你只要简单说几句，然后大家可能就我理解你想的意思，然后我们就可以很快的达成这个合作关系。我觉得这是 earn 的另外的一个方面吧。我也想补充一下，就刚才 Aaron 提到说下周可能我这边也做一个分享，他其实就是说，因为之前写过，我这边是参与写那个第一篇 crypto 的公共物品的这么一个报告嘛，然后其实我也是想在这边分享怎么样让大家去一起 build 更多的 public goods， 然后让这个 Network School 的这种基础设施就是能够做得更好。因为说实话他们现在团队人非常的忙，还有人就是凌晨4点才睡觉，就是我们可能在做一些很健康的作息或者是 blueprint 的一些积极尝试，但他们其实真的是连轴转在为整个的这样的一些对大家的这样的一个环境保证去做很多的贡献。我们就是150个人来到这里，其实更多的应该是作为一个 community， 大家可以互相用自己的长处去做一些力所能及的事情，就包括刚才就是说的，不管是咖啡机啊还是新链的，它其实都是一个基础设施的这样的一些部分。就我们其实真的是就是 V1 V0 就是这样的一批对成员，相信就是后面的人也能享受到是越来越好的这样的一个设施。对，我们也可以把这个东西变得一步一步更接近想要描述的那个现实。所以其实 earn 的话也很像是说我们大家社区共同去做点什么，就是我怎么为社区能够做贡献，赢得更多的这种 connection 啊、信任啊等等。是的，而且这边有很多那种自发组织的小组嘛，像是写作呀、跳舞的或者晨跑的，包括这个冥想也是，也挺有意思的。你可以你自己有一些什么爱好、兴趣的，都可以召集到一帮志同道合的小伙伴一块玩。Camellia 参与了哪几个？冥想我有去，然后写作的话，因为我明天要去美国先待1周，所以现在还没搞，就先搭起，先发了个话，先招了一帮人，但现在什么也没搞呢，等我回来再说。所以刚才有提到Network School 他们自己的一个团队大概会有多少人，就是在帮忙运转这个巴拉吉他现在这个学校啊？人很少，他们4、5个差不多有啊。能看到的在现场的，我感觉10个最多了，最多了，应该就6、7个、4、5个这样子。对，哇塞，非常精简。对，我听下来是感觉他这个整个形式是很想就是调动社区的力量出来，而不是说我自己就是从上到下 top down 的来设计所有的事情。可能他也没有这个精力追求所有事情面面俱到的去做好。对，包括就是说我看到您刚才说这课程，我看到 agenda 的时候，就是你们之前发出来的一些也就只有周一和周四下午是他设定好的一个相当于是分享或者 session 的环节，其他全是空白的，相当于是说就是大家自己去设计你想学什么。对，对，你想工作也可以。像今天我们就在讨论说，包括我这边有在设计，希望跟他们提的一个改进的，就是 Discord 这边的一个建议，可能之后就是我们上尾的跟图案讨论说，我们之后可能就是自发，大家有各种什么特长，然后可能就会建立一些 faculty 一些不同的这个部门。然后可能然后我们这些不同的这些特长的这些人，可能就会想出，我可以教点什么东西，然后他可以教点什么东西，然后各自负责不同的这个课程，然后就会形成一个课表，一个 curriculum。然后我觉得这也是一个非常有意思的过程。非常建设性的。对，我觉得其实都不应该叫它一个不应该叫 school 的感觉，我觉得更像是一个大家共居的社区，然后学习是其中的
一部分。我觉得将来有可能，假设没有完全4年制脱产的大学的话，其实这个可能是一个更加理想的状态，就大家一部分的时间在生活，一部分的时间在赚钱，然后同时反正也是可以持续去学习，然后有一帮志同道合的社区的伙伴。这其实有点像他的 Network State 的这个理论到实践的更往前一步，他提出这个想法已经有一段时间了嘛。比如说自由城市啊，网络国家，那其实这个应该是他第一次真正的去开展实验，让人们就是真实的看到这些想法的运行成果。而且在这边每个人的身份认同也是多元的。就比如说刚才阿文提到的这位 Aave 这个生态的这位技术开发者，他就又是前美国军人，那他也是一个对吧？代码写作者，他也现在在网络国家探索更多的可能性。我感觉这可能就是下一步网络国家和初创社会会延续这样的趋势。理论上来说，应该是它的第一个物理的节点。是的，是，后续估计会有更多的节点涌现。因为他那个书上的那个步骤是说，我先有一个物理节点，然后我要把它变成一个相当于是群岛的概念，有很多个节点在全球各地。是的，是的。我想说，就是初创社会之外的成员，就比如说像刚刚说，很多人他也在很好奇，就是 Network School 是怎么样运行，就是这样的一些初创社会之外的成员也会观察这个初创社会，它是会壮大，或者还是会萎缩。或者是其中社会实验是否成功，然后他们的成员是否过得更好。这个初创成员之内的成员，可能就是我们这一批人，可能他也会审视自己的投入是否是值得的，然后这个可能会去衡量他后续是否会持续参与，以及就是希望自己作为早期参与者的身份是否能够获得一定的回报，就是这样的一个情况。就是信念上的，刚才说的就是自己的一个持续的利益动机，那它可能会让这个初创社会会变得越来越好。我觉得这总结很好。对，因为我看到那个巴拉吉森那个，它应该算叫做招生简章，就最初写篇文章里面，对，我觉得它其实是鼓励说，希望培养就是大家的就是在互联网上工作的技能，或就可以做就是 remote work 做远程工作，因为你在这儿肯定是需要有工作来 cover 你的成本嘛。对，如果大家都能远程工作了，我觉得这是第一步，就你能够有这个技能了，那再去形成一些 network state 或者再形成一些数字游民社群，其实非常容易的事情。因为你已经脱离地理的限制了，你可以在全球任何地方都可以去工作和生活。我刚刚就还想补充的一点你们说就是现在这个课表agenda 感觉好空啊，为什么？因为很多人来到这里应该还是有 remote work 的，就是他还要远程工作的，就不可能说像一个真正的学校可能早上从10点开始，然后到晚上就是这个结束，肯定应该是不行的，因为大家还要进行这个远程工作，所以他不会把时间排得那么满。一来是让社区可以自发的组织这些活动，二来也是让大家去处理这些工作。甚至有些来到这里的，就是从刚刚肯梅丽也说了，很多美国来的嘛，那他们远程工作的话还要去适配这个美国时区，那肯定白天可能还要进行一些休息啊什么的，然后晚上起来再跟美国那边的同事进行接力，所以我觉得这也是为什么他的这个 agenda 会比较空。对对对，是的，没考虑到这一点，可以问一下这个了。对对对对，就是我们其实有收集到非常多的听友提问。真的。那么因为我们是有一个听友群嘛，然后我们之前也分享了，就是我们不是刚好也在推上发了我们去他的大会吗？其实有一些听友就小窗我嘛，就会说你们后面会不会去那个 Network School 啊？会不会采访一下去 Network School 的人啊？然后这样子，然后我就让他们你们有什么问题可以可以向我们提一下。对，所以就收集了一些听友的问题。对，也有一些听友他是申请了，也收到了录取，但是他可能有工作的原因，他没有办法去，所以就是好奇的人是比较多。对，还有的是信进了什么垃圾邮件里面，绝了太可惜了。对，然后他们最关心问题还就是说，就是大家有没有收到就得到这种预期中的收获，或者有没有什么预期外的收获，在这比如说可能现在1周的时间里面。我觉得真的超出我的想象，我一开始觉得是10人大通铺的那种感觉，因为他当时讲的，之前我们有一个开学的 orientation， 他当时讲你们不要想的有多么的好，所以我当时预期特别的低，但是直到来到这边以后才发现，哇，真的是就是从这种基础设施来看的话，我感觉是比我想象的要好，虽然还有很多改进的地方，但是每一个事情都进展的很快。就是昨天就是咖啡机来说的话，大家一提我们这儿都没有咖啡，然后他
他们的那个团队接着就把咖啡机搞定。所以你想要什么的话，就是都还蛮快。这边接触到的人来讲的话，我本来打谱的是晚饭1个小时嘛，或者午饭1个小时，但每次都是要一聊就聊2-3个小时，跟同学就很多有意思的人。我就说当时我也在 Twitter 有写，我发现我这1周积攒的素材可以够我用3个多月了。对，我看昨天你还在推上发了一个，就是你跟同学的一个聊天吧，应该是有一个视频，好像是看到的视频，那个也挺 random 的，就是我在1楼大厅工作呢，然后这时候一个同学就过来问我有没有空，要不要跟他录个播客。我当时还想，要不然你约我时间吧，我想给他抛一个链接让他约我时间。他说就现在我们可以出去走一圈，走30分钟。然后好，然后就录完了，就很随意的那种。就是每个事情都进展的挺快的，我挺喜欢这种速度。真的很，所以每一个人真的都是这个自发性非常强，主观性那样强的。对，然后人和人之间不同的2个节点又可以迸发出一些火花出来。想象一下，如果我们在那个现场的话，这样我们的就是半年或者1年的这个播客都可以录完，绝对可以的。对，其实我觉得我的想法跟这个 Camellia 还是挺相似，就是最开始来之前没有太多的预期，因为他确实也没有说太详细的东西嘛，只不过说大家出于对巴拉基的信任，然后有一些好奇就过来了。来到这边其实最惊喜的就是未知的地方，就是每次跟不同的人去碰撞，然后你们的交流，你们会有一些彼此的收获。对他们来说，就还有很多的人会告诉我说，他们看到这次来了很多中国人，然后说我很希望学中国话，你能不能专门开一个 session 教我们中文。对，他们也会从我们这边学到很多的东西，我们也能从对方身上学到很多的东西。而且我觉得这一次 Network School 它跟之前我参加的很多的 Pop-Up City， 比如说朱扎鲁啊，或者是像阿根廷的这个 Chris Mantle， 它有一个很大的不一样，就是说首先它的时间更长，对吧？它就是许诺说3个月的时间，然后大家可以在这边共同的学习以及创建很多的东西。而且就是大家其实非常多人，就是所有人都是第一次来这个 Network School 这样的地方嘛，就不管大家的背景如何，我们对来之前发生的这一切都是未知的。但很多 Pop-Up City 可能你遇见的都是之前有过链接的，或者是有过相同背景的一些朋友，然后这样的话，你对自己的接下来要做的事情，或者是会发生的事情，你其实心里是有一定的这个预期。然后在 Network School 就是每一个碰撞和火花都会让你非常的惊喜。而且我觉得在这边你就能真的看到 Network School 怎么样是把巴拉基的网络国家的理念一步一步的实现，就能看到这种科技的螺旋上升，它就是终于发展到了一个转折点。就比如说区块链，它终于能够有一些不可删除篡改这项信息记录，然后不可以被查封罚没的资产。然后科技有这样新的一代武器，就让这个先进的生产力来引导这样的一个生产关系的变革。所以我觉得如果我能处在这样的一个时间点去观察这一切的发生，我认为我是非常幸运或者是非常期待的。是，而且我都在想，就是假设它这个学校能够在全世界遍地开花，然后每一个 community 它都有那么多样背景，然后不同国家的人在里面共同生活，我感觉可能不出10年诺贝尔和平奖要颁给巴拉基了真的是特别好的一个促进大家交流的方式。我也是对，一样也是超预期吧，超预期。因为来之前应该是那时突案还在阿根廷，还在回国的航班上，然后当时有这个 orientation， 就是开幕之前，然后给大家讲一下大概来这里会有一个怎么样的一个预期啊。然后当时讲的就非常笼统，就是 OK， 大家来看，这是我们的 agenda， 有这些东西。然后你可以期待有一个什么样的环境。我说就这 Never School 我来这学什么呢？我来这是想有很多收获的。然后呢反正当时我听完之后，我还跟图案说，我说这个确实巴拉基确实没有做很多计划，我们来这里就是走一步看一步吧。当时就是没有设置很高的预期，纯的屁人。对，没有做什么计划。对，然后来到这里之后，反正哇，首先是能见到非常多有意思的人，然后
能看到就是大家这种生活的各种非常多的不同的可能性吧。因为你在网上去了解这些故事，和你当面和这个人去聊的时候，这个感觉也是非常不一样的。可能不像 Camellia 或者是图案，我自己是纯就是所有的教育经历都是在大陆的。那大陆这些学生的这个发展路径啊，可能大家都非常刻板印象，有这样的一个路径依赖。但是在这里的话，就是看到了更多的人生的可能性的感觉。然后还有第一天我们就遇到了一个和我年龄一样的一个澳大利亚的一个创业者。然后呢，当时知道他跟我年龄相仿的时候，我就感觉哇，世界上另一个我的感觉，看到他现在在做什么样的事情。然后最近也有一直在看三藩啊，这 Silicon Valley 这些创业者的故事，他们是怎么从0到1这个创业这个过程。这次也真的遇见了非常多来自三藩的这个创业者，然后跟他们交流，也是真的能感受到那里的一个创业的一个氛围啊，然后他们那种思维方式，我觉得是非常受用的，比我听播客然后看那些访谈故事要真切的多。对，非常有意思。然后我觉得如果要总结一个最意料之外的一个收获，就是我感觉总结来说，就是看一下一群我们的因一个核心想法，这个巴拉基这个 Network School 聚集起来这群数字游民，大家都有 remote 工作的这个能力，那我们能用这些能力在这样一个在地的这个空间中能做出什么事情来。就一般来说，你像数字游民，他就有一个自己用的顺手的电子设备，一台电脑，一个网络连接就 OK 了。那他基本上都是和这个地方是没有太多的连接的。我们在这里就是有这些地方有 co-working space， 都非常自带建设。那我觉得能看这群人在处理完自己的远程工作之后，怎么在地进行这个 physical work 也是非常有意思的一个点。然后刚刚说的那些基本上都是 physical work 所包含的地方，包括跟人聊啊，然后怎么去识别出来我们还需要哪些东西，然后让我们的生活变得更好。我觉得这是非常有意思的一个点。你知道我们有一个听友，他当时给我们提的问题是说，如果从1到10分给 Network School 打分的话，你会打几分？我说你这一看就是产品经理做的这个问题，纯的产品经理问题，我感觉大家都可以打很高的分儿。但是我们在 Network School 就是被入选之后也要填一个表，也是要-5分到5分，就是关于你跟这个 Network School 的一个 align 的程度，就是这个价值观相符的程度。对，这个表也挺有意思的。所以他们也是在做非常精细的用户调研。对，是的，测试版。包括就是你对伊隆马斯克的想法是-10分还是正10分？还有这个问题，还有具体到一个人吗？就只有马斯克是这样，还是有其他的？还有什么？有川普、阿里斯吗？对，它有不同的板块。对，他们可能想看一下我们招进来的学生到底招没招错，对吧？对，他还是挺强调大家的相符的这个程度。就是他是通过之后让你填的是吧？不是说通过前。通过之后。对，那还好，比较真实。就通过前的话，发现你非常讨厌马斯克，可能就不会被招进去。不过说实话，我发现他现在这个更新之后的这个申请的版本，他已经把这个量表给提前了，就是可能也是减轻他们的这个审核压力吧。对。现在还有在接受申请吗？是有的。对，你随时可以通过这个 ans.com 然后/apply 这样一个网址去进行这个申请。因为有可能是有些参加前1个月，它不一定是整个3个月都会在。对，所以它可能是比较自由的，挺好的。然后就是说，那就是你们，我觉得刚刚其实大家分享非常多，就这一周的体验嘛。那有没有什么部分是你们觉得在你接下来的比如说工作生活都非常受用的，或者说你们会不会接下来对一些自己的一些工作啊、生活啊、学习啊进行调整，受这一周的启发？我觉得主要还是人脉吧，我就是很喜欢认识不同的人。像之前我搬到葡萄牙的原因也是，本来里斯本是一个数字游民的聚集地，就给你一个很大的空间可以去认识不同背景的人。对，所以从这边我聊这么多人，也觉得有很多很有意思的人，可能将来能一块儿聚在一起做一些好玩的项目。其他的就没有什么目标了，我一般不做什么计划，就是也是纯的在当下。我是 G 我是 ENTJ 人可是我对于我自己的来讲，我每天都有一个 to do list， 但是对于未来打算的话，我一般没有。OK， 这样很好。我以为 Camellia 会说我会保持10到7的作息。我本身作息基本上也是这样子的，所以他这个作息跟我其实很相符。
哦，那是很健康的。好健康，好健康。对，刚才奥文要说，我想说，我和图案最大的一个可能接下来的改变，就是真的非常希望说能在 Never School 待满3个月，甚至之后可以继续待着吧。这个应该是最大的一个改变。对，因为你们之前是申请1个月的是吧？对，申请1个月。他是所有人都是先交1个月的这个住宿费，然后对，他是1个月这样，每个月交一次。神奇，1个月的续费制。因为他觉得你大概过来先要体验一下嘛，所以是符合刚刚讲超出期望。对，有没有什么地方是你们觉得稍微低于预期的，还是就是可能你们觉得能够做得更好、能够改进的地方？比如说在他们这个组织上啊，或者是活动的设计上，包括硬件什么的。对，硬件其实是目前为止就是最需要提升的一个点，就包括我们为什么在帮助搭这个新链的这些设备，就是因为，对吧？网络学校这个网络基础设施肯定是重中之重嘛，但是我们在酒店用的还是它自带的那个 guest 的网络，就是所有的房间都是共用的一个，对，非常不稳定，而且经常会断连。我们都是用手机热点再去做。这真没想到。我感觉以后 Network School 都要就是下面的比如 sponsored by Starlink 这边都可以开出来。非常需要。所以是你们提出来这个问题之后，然后他们去买了 Starlink。他们应该之前就有过这样的一些预期，但是现在在逐步的就是把它搭建起来。对，因为我看了这个购买新链的工作组的成员，他的购买日期是9月13号，就是那些设备。对，所以我觉得应该是有这个计划的。对，但只不过说现在一件一件来嘛，就先把这个东西搞起来。对，的确非常。买新链的那个 staff 也是跟我们说，这个东西已经在他的房间里待了很久了，但是自己太忙了，一直没有时间来把它实际的安装起来。所以现在我们在 Discord 里面也有一个专门的一个群组，就叫 Build Squads， 然后呢召集大家就是把新链这个东西给装起来，然后测试成功。对，除了这个酒店的区域，你们有在这个岛上其他的地方去大家一起去玩一下吗？然后暂时还没有。我逛了一圈，就是这边离海滩蛮近的，然后又去这边还有一个比较大的 shopping mall 里面逛一下，基本上都是中国餐馆，还有很多免税的烟酒店，就没有什么特别好玩的地方。所以这酒店它位置具体在哪里？就在关口附近吗？离关口的话，你如果坐它的大巴是大概10到20分钟吧。对，我那天正好要去趟新加坡，然后体验了一下它这边通勤到新加坡的速度，就是到了新加坡之前都非常顺利，到新加坡之后，然后它那个大巴需要过马来到新加坡这个关口，可能他那个车要进行什么检测啊，过海关，然后等那个车的时间是最长的。反正从这边到新加坡那边关口，这个还是非常顺畅的，就基本上。我们去的是第2关口吧，不是乌兰关口吧？是那边，不是Woodland 的挺远的。对，马来西亚市中心。第2关口比较近一点的，就是森林城市那个。明白，是的，明白。因为那个 Ruby 是去新山逛过一圈啊，对，但我逛的就是乌兰关口过去的那边多一点。那边 KSL Mall 那边好吃的好玩的也挺多的，我们也是对这次从这边过来。对，还有一个挺需要提升的点，也是他们最近在改进的，就是食物的问题。因为最开始1天3餐都是 blueprint， 就是很多人说非常饿，可能3-4个小时就会饿一次，然后天的运动量其实一开始也挺大的，然后就是说那我们会对食物做一些改进，然后他就在晚餐的时候加设了很多的就是蛋白质鸡肉啊，或者是一些对其他的肉类，就让大家能够吃得稍微好一点。可能对东带可能有一个循序渐进的过程。比较好奇，他这一餐沙拉一般多少钱呢？$5，还挺便宜的。那还好。对，那早上你们锻炼，比如说刚刚讲运动量比较大嘛，那比如说会锻炼一些什么东西，消耗多少那个卡路里？它其实时间不长，就大概半个小时左右，但是它没有任何的休息时间，它就是一组 burn out， 然后马上就接着下一组，你需要不停的在不同的这个运动种类之间切换，然后你没有任何的休息时间，所以你就会觉得非常累。因为正常我们做高强度的运动，它会有比如说10秒或者30秒的一个间歇的时间嘛。对，但它没有，所以你就会在一组下来以后，你会觉得体感非常非常的累。
特别如果之前没有这样的一个持续的运动的习惯的话。对，那有点像 Great， 怎么说起来？也有点像，就像莱美的那种因为他的教练那个 Regan 他就是莱美的教练，啊。我之前在新西兰的时候有跟他练过，所以还挺熟的这一块。这个教练练过，对，妈呀，就很小嘛，可以很巧这个事情就感觉，哦，世界好小啊！真的是世界太小了。对，那要是这样子的话是挺累的，练完一组。卡米莲是在新西兰，然后英国，然后葡萄牙都待过。对，现在是长居在葡萄牙。对，葡萄牙现在算是一个大本营吧。但是还是会在全球各地都待一待。对，葡萄牙待的时经间常乱跑。对，从葡萄牙去哪里都比较方便嘛，所以那算是一个 base。对，我们刚好可以接着话题聊一聊。对，我们可以聊就是nomads 的事情。对，大家的就是数字游民的经历。对，然后刚好可以，我就从卡米尔开始吧，因为我当时我看你写那个东西的时候，你应该还没有去葡萄牙，对，反正比较早。对，还是在新西兰。后面就想你可以讲一讲，就是怎么去到新西兰，然后再怎么去到这些地方啊？对，为什么选择这些地方？对，然后体验怎么样子？对，去新西兰的话是去上大学，然后在那边待了以后拿到身份，然后他会给2年去英国的工签，所以这时候我就去了英国嘛。然后在英国正好我去英国其实就已经是自由职业者了，然后那时候就慢慢开始了解到数字游民这个概念，所以准备拿自己做个尝试。我去新西兰的时候是2010年，然后在那边上完学，然后又在新西兰比较有名的企业工作打工，那时候在。然后后来从19年我就等于是裸辞了，直接去英国，准备去过一下这种自由职业的生活。那时候应该是从网上认识了 Peter Levels， 后来他在疫情期间不是忽悠别人都要去葡萄牙嘛，他当时办了一个业务叫做 Rebase， 他就是把这个 Immigration as a Service， 其实和 SaaS 差不多的一个东西。对，所以当时就搬到了葡萄牙，从2021年还是22年忘了，搬到葡萄牙。已经待了3年多的时间。对，2年半应该是。对，你觉得这地方就是对于这些不同地方对于数字游民的体验是什么样子的呢？葡萄牙来讲的话，真的是特别的数字游民友好型地方，因为那边人就里斯本来讲的话，当地人的英语水平都很高，你完全不用去学葡萄牙语，而且他之前还对数字游民有特别的税收政策，而且那边也是个 crypto friendly 的一个地方，很多那个 Web3 的大会都在那里办嘛，所以总体来讲，你在那里吃啊住啊都会很便宜。但现在应该不是了，因为数字游民太多了，现在都把房价炒上去了。现在你能认识一些很多志同道合的朋友，反正总体来讲，我觉得里斯本现在是我最好的一个选择。像东南亚这边的话，我是受不了这边的气候，就包括现在在这个 Network School 这个学校，我觉得其他什么都好，就这个气候我真的是受不了，太热了，也是湿热的这种感觉。因为新西兰、英国、葡萄牙都还是比较就是四季分明的。我是比较喜欢四季分明的，但像英国的话，它其实大家都很吐槽那个下雨吧，经常阴天，而且伦敦来讲的话，如果你没有很多收入的话，其实是一个蛮贵的地方。虽然你也是能结识到不少五湖四海的朋友，而且他们那儿的文化活动蛮多的，但是总体来讲，这个居住成本还是蛮高的。所以会长期待在葡萄牙了，目前看来。对，今年、明年应该差不多都会待在那儿，以后再说。他那个签证好像一次是拿5年是吧？我记得。他葡萄牙的那个数字游民签证，第一次是给你2年，然后2年过期后再给你3年。是的，因为我之前也是收到过那个 Peter Levels 他自己找一个那个快速通道，相当于是。对，是帮助你申请。我是他的首批用户。哇，对，哇塞，那个刚开始真的很快，3个月就下了。你那个签证特别快，现在的话你可能要等个1-2年了。是的，我也听说了，好像疫情之后的话就会麻烦。对，因为我们是今年春节期间也去了葡萄牙，对，去里斯本那边逛了一下，的确就是气候啊、食物都挺不错的。是，对，生活成本感觉跟国内的1、2线城市差不多。差不多，我感觉还是挺便宜的。总体来讲的话，你跟欧洲其他国家比的话，确实挺便宜。像南欧的话，整体对还是挺便宜的，物美价廉。
对，而且气候很好。主要是气候好，适合生存。对，突然可以讲一讲，对，你刚刚讲你本身有好几个地方的教育经历嘛，然后我看你就是也是在全世界各地跑打黑客松。是的，对。其实刚才克利亚说他在这个里斯本，就是大家觉得体验很好嘛。我们社区那个我很好的一个朋友 K， 他也是现在就是去里斯本当这个数字游民去了。可能有机会我也想过去看看。对，然后我自己的话是我原来在北京读书，然后中间去纽约交换。纽约的话它就是比较繁忙嘛，然后大家的话就是对，就是会比较努力，然后去进行大家自己的这个梦想的追求。后面的话我就是回到这个香港去继续读书去了。对，香港的话它就是我在香港也住了一段时间，就大概2-3年吧。基本上这边的话生活节奏会非常的快，然后大家的话就是因为高房价，还有就是地方比较小，所以大家就可能没有太多自己的生活，大把的时间都是在就是工作或者是去对就是做事情身上。但是我现在就是住在深圳，就这边的话虽然创业文化也非常的浓厚，但就是你可能能够更多的用比较低廉的价格去比如说获得这个美食啊，还有就是一些服务，这样的一些比较便捷的一些东西。在阿根廷的话，其实我看到之前 Star 有发那个全球最宜居的10大这个数字游民的城市，其实布宜诺斯艾利斯也有上榜。我在那边的一个居住体验的话，就是因为我是住在它最安全的这个街区，所以我觉得如果只住在那里的话，其实体验会非常的好。因为你能看到大部分的设施都是免费并且对公共开放的，因为其实政府它投入了非常多的钱在教育以及就是公共资源的投入上面，包括就是它有一个非常大的自然湿地博物馆，然后有非常多的保护的鸟类在里面，就不管你是喜欢自然还是喜欢城市，然后它都能够在那边找到一个很好的平衡。对，而且它对当地对加密货币的支付也非常的友好。所以线下支付什么的都没有问题，完全没有太大的问题，甚至你还能在当地，因为我当时只有美金嘛，你需要去换比索的话，你是需要在当地找转换店的，然后它当地就直接你在谷歌地图上搜索 crypto 的交换点，然后它就是有那种直接可以进行兑换的地方，而且汇率还不错。哇，对。然后就是清迈，就是泰国其实我觉得也是非常棒的一个地方，就首先大家都非常的友善，就本地人因为他们信佛教会比较多嘛，然后食物也比较接近这个咱们中国人的口味，也比较安全。因为在国外旅居其实还有一点我觉得它很重要的就是安全问题，然后对它的人身安全或者是数字游民，他可能会因为基本上都是一个人或者是对就是独自在外面的更多嘛，就是风险防范的问题也是一个首要考虑的问题。所以我觉得东南亚这一块的话很适合比如说刚出国或者是想体验数字游民第一步的这样的一个选择的一个地方。所以其实那个像你在这些地方就是很多时候都是去参与这个黑客松的活动。其实也不一定是黑客松，是我就是下半年，因为我是在社区其实做了1年多的这个全职的工作嘛，刚好就是给自己一个假期，包括就是打黑客松也是你认识不同队友的一个方式，然后你们可以快速的落地一个想法，去实践一个最小化的项目，然后看看在黑客松这样的一个地方能不能获得大家的认可。那如果能够获得一个正反馈，那说明你这个想法是成功的，以及就是你在这个过程中能够很快速的看出队友是否靠谱。那如果是靠谱的话，也许下次就可以在一起做一些东西。对，所以我觉得还是挺棒的一个尝试。这次就是在新加坡这么短的时间里面，就是参加这个来网络学校前面的这样的几天，还去打了这个 East Global 的黑客松，还拿了奖，我看你。对，我跟阿文一起做的这个全链游戏。对，然后后续的话也可以考虑就是再往其他的生态去做更多的一些事情。很棒很棒。我比较好奇，因为我发了就是数字游民最受欢迎的城市嘛，下面有人留言说那个阿根廷它的汇率就是通货膨胀特别严重嘛。非常严重。对，那他这样他线下都是用比索来支付吗？会不会影响到一个人在那边的生活成本或者这种生活的稳定性？
是这样的，就是20年前比索跟美金是1:1的这个兑换比率，然后现在的话它已经就官方的汇率已经变成1:1000比索，就1美金是1000，但是如果你去黑市换的话就是1:1300或者是更高，所以一般就是正常的人都会去黑市去进行这样的一个交易，而且这个是官方它没有办法去禁止的这样的一个东西。你只要带好美金就好了，是不是？然后你只要带好美金就好了。因为比索实在是太多了，你想$1等于1300比索，你要带多少的现金出去？而且你要考虑到可能会被抢劫啊，或者是其他的一些不安全的因素，就不要带太多的现金在身上。所以一般是对，就是需要用的时候就去进行一个这样的一个兑换。而且多的这个商家他们也是接受美元进行一个支付的。所以就是它膨胀到就是1000以后就相对比较稳定了。也不能说比较稳定吧，只不过是现在的一个汇率，可能之后对吧，看看他们的这个政府的作为啊，或者是他们这边经济的发展的一个情况。所以是我听说是今年好像近2年就是米莱上台之后，那边的经济状况是有变好，我不知道你自己切身感受怎么样。没有变好，当地人很讨厌米莱。每一个我认识阿根廷人都跟我说米莱快点下台吧。这样子啊。对，因为米莱它就是实行那种最小化政府的一个政策，它就是削减了大概70%的政府的这个岗位，然后就造成非常多人的失业，然后就很多人其实上街抗议他，然后他说为什么他支持 crypto， 就是他觉得反正对吧，通货膨胀已经到了一个他没有办法控制的地步了，那还不如就锚定美元，然后锚定这个比特币，然后你们自己去争取自己想要的东西，就是他是信奉自由主义的那一套的，然后他就是对政府不干预，你们自己去做自己想要的事情。但其实对于阿根廷本地人来说是非常痛苦的一件事情，因为首先你效仿就是西方国家的做法，但是你基础设施并没有发展到那个程度，人们的这个不管是工作啊还是他的这个生活啊，他其实没有办法到达那样的阶层，所以他其实很多人，我在那边认识很多人，他很喜欢中国，就是很喜欢我们这边的一个政治体系，就是政府会 cover 掉很多的事情，然后他会给你一些承诺去做到很多的东西。对，而且相对来说中国的治安啊什么的肯定还是对比那边肯定还是好很多，就非常多流浪汉，就是即使我们住在最安全的街区，也到处是流浪汉睡在街上，然后你能看到就是我们在当地还跟这个阿根廷的社会学教授去进行了那个很多次的谈话，他就是说这个教授的这样的一个职业已经算是阿根廷比较中位数的一个收入的职业了，但是有很多阿根廷本地人是没有办法去支付那个房租的，因为普通人的收入大概是$500一个月，但是他们的消费其实大概每一顿饭就大概是1万到3万比索，就大概是$10到$30左右的一个消费水平，就可能比深圳还高一些。也就普通的一顿饭，对，所以我觉得他的消费水平跟他的这个收入水平是完全不成正比的。就很多人他是连房租都付不起，所以只能睡在街上。但你去的这个相当于 co-working 的区域，就是这个加密友好的这个区，它也是政府支持的试点吗？其实它比较复杂，它只是说租了一个就是环境比较好的地方，然后7乘24小时开放给就是海外的这些资金进来，还有就是当地的入选的这批孵化的企业过来，但其他的目前来说并没有说有一个很大的区域去支持各种各样的这样的活动的开展。然后像因为 Chris Mantle 它是一个为期3年的运动嘛，就是我们去的第1个月是它的开端叫 ALEAF 的话其实就有点相当于一个初创孵化营计划，它就是邀请这一批入选的企业进来，然后就是解决阿根廷本地的一些这样的一些加密的问题，所以可能还要看他们后续的一个沟通成果，因为本地人就是政府，但是他们又希望海外的资金过来支持这一批当地企业的发展，所以在中间做事情的这一波人，他们就是既要让
政府过来去做一些事情，比如说政策的支持啊，或者是优惠的一些东西，让海外资金就相信说这个地方能投资的话它就是安全的，以及就是我能够比较放心的进入的。然后本地企业它可以不需要跟政府有一些直接的接触，因为它不喜欢那样子，但是它就是需要这个海外资金的扶持。理解了。就是你可能需要进行一些对更多的这样的一些协调。是的，阿威呢？就是之前有过什么数字游民的经历吗？我除了这次阿根廷，还有去年就是突然他去土耳其的话，其他我们基本上都是去哪里都会在一起走。然后刚刚讲的这些地方，我主要补充一下东南亚这边的情况吧。像东南亚这边新加坡、马来西亚、泰国这3个里面，我可能个人比较最喜欢就是泰国吧，因为可能也是因为像刚刚那个突然讲的有这个佛教啊这个宗教这个元素在里面，因为我个人还是比较喜欢这些内容。然后另外就是它这个东西的物美价廉，非常便宜。然后像在南方习惯了这些湿热一些气候的话，我觉得在泰国也能非常快的就是适应下来。对，我们在深圳生活了很久，对，所以到泰国那边基本上没有什么切换的这个难度，也很快就适应了。然后另外就是那边是吧？对，那边就是美食也很多，而且有很多就是服务也非常好。对，然后像其实最经典的泰式按摩啊，然后那边也很多，然后就是服务也非常好，也很正宗。对，是的。然后马来西亚这边的话，我感觉可能我觉得它最大的优势就是离新加坡近吧，然后随时有什么需要的话，比如说工作上，因为我们公司在新加坡这边，可能有什么需要就可以随时往新加坡跑。对，在关口也很近。对，然后马来西亚这边应该最令我和托安印象深刻的就是榴莲了。对，因为托安很喜欢吃榴莲，然后来到这边之后，第一时间带他去尝了一下我们这本地朋友推荐的一个榴莲店，然后我看托安吃的眼睛直闪光。对，是的。我也是在马来西亚，我们在7月份的时候待了1个月在吉隆坡嘛，然后吃了好几趟，觉得那个黑刺真的很好吃，就是其他地方都买不到。对，它这边品种真的非常多。马来西亚这边真的是榴莲是最深刻的印象。对，你们还没有时间去新山那条主街上去吃那个吃非常推荐，就是那个叫什么程序年街。对，好吃的很多，一条街上。对，就是说和新加坡相隔的一条街，所有新加坡能吃到的这边都能吃到。1/3的价格吧。对，差不多。我还有一个问题。那你最后来一个问题。对，就比较好奇因为我看他那个一开始把那写篇文章里面他有写，就是说希望通过这样的形式也能去解决数字游民的一些签证问题。他这里面有一些实际的提到吗？因为就是你要其实真的你在马来西亚待3个月也需要一些特殊的签证，除非你就是不断的进来出来。目前好像没有特别明确的计划。我觉得他首先能把这个加密支付这个先搞定，我觉得对，应该是在这个护照之前，应该如果这个能先搞定，然后可能再是护照的问题了。对，这个目前后面有这一方面的这个就是新的一些政策啊，或者消息利好可以分享出来。我觉得这个是很多人都特别关心的，就是因为也看到 Peter Levels 之前的分享嘛，就是数字游民经常每60几天可能要搬一个地方，主要还是最大的痛点。对，其实我觉得它网络学校就是作为网络国家雏形的一个落地实践，它本来就是希望说推动网络国家能够更有影响力，对吧？后面它可能有一些就是跟主权国家之间的互认，或者是有自己的一些权利。那么如果是这样的话，它可以就是借这个机会再去发一些类似于签证啊，或者是这样的一些对身份类似的东西。然后我也可以分享一下，在阿根廷，因为加密经济特区，他们后面估计也会去推一些，比如说，给到一些就是支持 Crescimento 运动的一些人的一些就是比较友好的一些居留政策，或者是绿卡相关的一些东西。对，就是其实大家都有这个相同的这个痛点和需求，大家也在思考不同的方法去解决。对，我觉得不管是在对吧南美就是遥远地球另一边，还是在马来西亚这样的东南亚城市，对我们可能都会对就是用不同的方法在想这个事情。
好的好的，非常期待后面有一些进展和分享。对，我觉得就是我们后面就是可能再过一段时间之后，对，可以再开 up 一下。对，因为这今年现在因为它对的确第一周很多还是感觉正在对拓荒，对慢慢展开。对，因为本来有个问题我想问的，但我发现就其实可能现在还没有特别多东西。什么？就那天会上我想问巴拉姐，我说你这个学校里面会不会新增很多这种 crypto 的使用的场景啊？对，但现在看 crypto 支付就还没有搭起来。对，支付这么常见的场景都还没有，是吧？有 NFT。对，现在就有 NFT 式的场景。NFT 也很简陋。对，我们也在考虑一些增进它这个 NFT 的领取安全性的一些方案。现在它的 NFT 都还是 transferable 可转移的，就 doesn't make sense。对，我们就在跟他就是尝试推广，就是设计一些 SBT 的这些方案。对，你们就是刚才 Alvin 跟 Tuan 讲到是可能之前计划去1个月，现在有计划是3个月待满。那 Camelia 呢？ Camelia 现在是计划待多久？对，我本来 sign up 的时候我就说我要待3个月，所以好，是 all in。那3个月之后可以做一个大家的毕业感想。对，应该是阶段性毕业感想，毕竟后面可能还会继续有更多的 Never School。好，今天非常感谢3位的分享，然后我们也非常期待后面可以再跟大家 catch up， 了解到说网络学校的一天一天是怎么发展的。是的，我感觉它有点像一个这种社区涌现的过程，就是它自发的在进行一些变化。可能每一周或每个月都不太一样。到时候也欢迎大家在我们的 show notes 里面 follow Camelia、Tuan 和 Alvin 的 Twitter， 可以在 Twitter 上看到大家每天的更新。对，好的，谢谢大家。好的，谢谢你们的时间，好，玩得开心啊！好，拜拜。以上就是这期节目的全部内容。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欢迎前往小宇宙、苹果播客、Spotify、YouTube 订阅关注 Day One Global by Web3 Brand。听完节目后，你有任何想要探讨的话题，都欢迎各位听友朋友们在评论区留言。同时，欢迎访问我们的网站 web3brand.io， 订阅我们深度文字内容，也可以给我们的公众号留言，加入播客听友群。我们下一期再见。